冬天就是吃红苕最好的季节。今天给娃儿做个小零食——拔丝红苕。首先把红苕切成滚刀，下锅焯水2分钟，捞出来放凉了，加点玉米淀粉，搅拌均匀，让每一块红苕都裹上淀粉。油热了，下锅炸，炸到表面微微有一点点焦黄，捞出来备用。锅里头放1勺水，2勺白糖，化开之后放少量的油，半勺白醋。用中火炒至大泡转小泡，颜色这个样子，就把红苕倒进去，快速的翻拌均匀，关火起锅。这样一道软糯香甜的拔丝红苕就做好了。家里头有小朋友的可以试一下哟，还没上桌子就抢光了。